课文二，王静建议孙悦教育孩子学会安排时间。看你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昨晚没休息好？别提了，我女儿昨晚做作业又做到十一点，睡觉太晚对孩子的身体没有好处。最近孩子作业是不是太多了？ 主要是他做事情比较慢，比如早上闹钟响了他不醒，我赶时间送他上学，他又急着上厕所。每天因为这些小事批评他，弄得我俩心情都不好。孩子做事慢，往往是因为他们不会安排自己的时间。 你应该让孩子学会管理时间。看来还是我的教育方法有问题。平时看他做事情慢，总想替他做，以后得让他学会安排时间，自己的事情自己做。生词：闹钟、响、醒、赶。 厕所，批评，弄，管理。